一顺，啊，快乐吗？那你知道快乐是什么吗？你有没有想过？这一辈子，你可以奔跑多少次？圣诞快乐！你可以大笑多少次？可以倾听多少次？你可以呼吸多少次？你有没有想过，这一辈子你为什么放肆过？无聊，滚了！滚了，让你走！你为谁真心过？你为什么坚持过？你为什么不计代价过？快乐从来都不是终点，沿途的幕幕风景才叫做生命。活在当下，快乐依然。